还可以啊，现在这个甜瓜基本上快度过这个膨瓜期了，就是这个甜瓜开始表皮啊开始发白了，这就说明啊膨瓜期已经结束了。所以这个时候的这个水肥管理啊，又和前段时间啊这个水肥管理不一样了。如果你要的是产量，没问题，现在还要大水大肥的往前走。但是如果你是既要保证产量又要保证品质的情况下，那么我们在浇水这一块就要进行调整了。怎么去调整这个水肥呢？有时候你大家看这个叶片，你看这叶片，是吧？比较大，然后呢颜色啊，然后非常墨绿色啊，这就是前期在膨瓜期的时候，水肥给的比较足啊，然后营养没问题啊。但是现在膨瓜期已经尾声了啊，如果我们这个时候还要保证这种大水大肥的情况下，那么它的品质啊，这个糖度就会受到影响了。那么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第一个呢，合理的去降低这个浇水的品次啊。好比说，我们正常保证我们这个机制的吃水量是60到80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适当的往下调一下啊，调到55到60啊，因为一般都在65、80嘛啊，调到55啊到65、60。啊，稍微往下降一下，这个一个是怎么去降的，一个缩短这个浇灌的时间，啊，另外一个呢是，好比一天我们浇灌3次，我们可以把它变成2次，通过这种方法，这是一个。再一个，这个一稀的浓度调整啊，一稀浓度这块呢，建议这时候啊提升一稀的浓度，通过一稀的浓度提升呢，可以有效的去提升这个含糖量的，这个大家也是。可能是很多人不是很清楚啊，这个方法啊，然后再一个呢，就关于钙肥。这个时候呢，膨瓜结束以后呢，这个时候钙肥呢，我们可以往下降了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10公斤的肥料里面是3公斤的钙肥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调整到10公斤的肥料里面只需要1公斤的钙肥就可以了。因为瓜果类啊，在后期后对钙肥的需求量已经非常非常低了，你用的多了话，是让你白花钱啊，也没用。